起，真的好开心哦！我也真的好开心啊！小新，你愿意永远跟我在一起吗？可是我不太会游泳呢。不用担心，你看。小新，你在那里发什么呆呀？哎，小新，变成了鱼儿的我自己。啊，他是怎么了？昨天去了岩石那边之后，就变得怪怪的，好像是恋爱了吧？恋爱这种东西，这是不可思议，对吧，米奇？恋爱这种东西的确不可思议，麒麟。又来了，见了面就会心痛，见不到面就会伤心。所以到底是怎样了？麒麟，想要我的话就来抓住我啊。好啊，你这丫头，我来了，米奇。广志，想要我的话就来抓住我啊。等等我好，抓住你了。哦，被你抓住了。麒麟等一下哦，米奇。不好意思，帮我们拍张照吧。我举起右手的时候就按下快门哦。等一等，请拍得好看一点哦。好了好了，心灵米奇野人先生真是烂好人呢。就是啊，应该说是一个好人吧。他们两个交给宝宝应付，我们就在这边玩吧。来，小葵，来玩沙子。沙子不可以那样玩了。小溪，不要老是在那边发呆，快过来陪小葵一起玩沙子。伤脑筋呢，要陪小孩玩呢。你也是小孩好吗？小葵，用沙子来堆城堡吧。对了对了，你们都很乖哦。我来晒晒太阳吧。你看呢？你不想堆城堡，那你想堆什么呢？哇，这有震撼力的东西哦！好，来堆吧。What is this? 这是什么？这是库斯拉？不对不对，娜娜，这是小皱纹怪兽。小心，你在做什么啊？小心，要回饭店了。结果今天都没有见到丽莎姐姐。怎么慢吞吞的？快点回饭店了，今天的晚餐有舞蹈表演哦。一路好喂，一路好喂，那种的。伤脑筋，老大不小了还这么幼稚。哎呀，你这个孩子。丽莎。哎呀，别那么沮丧，跳跳呼啦舞心情就会好一点了。好了，走吧走吧。等一下，丽莎。一路游一路，一路游一路。耶！谢谢谢谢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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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跳了呼啦我还是不开心呢，丽莎。明明跳得那么开心，还敢输？真是搞不懂他的个性。今天也能被冰糖跳舞哦，再请一位上来跳舞吧，我看看哦，您就上来吧。我吗？加油哦，心灵，加油哦。要我跳吗？应该怎么办呢？能像这样吗？心灵要这样跳才对哦。好。像这样摆动腰部，好。你们两个很火热啊！
같이 대리샤의 노래를. 저도 대박아. 지금 이러는 거 잘하셔. 잘하셔, 왕미지. 와, 好厉害，好厉害！你在吧，米奇？米奇，你怎么了吗？啊！心灵是大笨蛋！啊！嗯？竟敢跟别的女人乱来，讨厌死了！惨了！啊！不好意思。啊，什么事啊？帮我拍张照好吗？我举起右手就按下快门哦。米奇，米奇，小脑筋呢？都暴揍了。哎，明天就要回去了。因为是五天三夜的小旅行嘛。转眼就结束了，只剩今天能在夏威夷玩。明天就要搭飞机回家喽。不会吧？为了不让今天留下遗憾，大家尽情玩耍吧。以后就见不到丽莎姐姐了。如果去那里的话，说不定可以见到丽莎姐姐哦。为了去见玛丽莲梦露，连狗狗都会游泳，我也是，我想去见丽莎。